今天的中文时有所闻，身家调查，身家清白，素净，着装素净，平素，他平素心直口快，常得罪人。奇闻共赏，赏赐。这双鞋子是爷爷给我的赏赐。垂落，餐厅门口垂落着门帘。邻座空着，你坐这里。天涯毗邻，当今交通便捷，令人有天涯毗邻的感觉。守望相助，敦亲睦邻，守望相助，休戚与共。夫妻本是休戚与共，祸福与共，和衷共济，同舟共济。灾区人民同舟共济，克服了困难，以邻为壑。这家工厂以邻为壑，把污水排入溪里。花香鸟语，偷香窃玉。烧高香，你帮了我的大忙，我给您烧高香了。怜香惜玉，懂得怜香惜玉。香消玉殒，可远观不可亵玩焉。负重致远，利用以上的课表慢慢增加负重。百家争鸣，这个论题观点不一。百家争鸣，莫衷一是。鸣金收兵，鸣锣开道，为新生事物鸣锣开道。大鸣大放，环保人士大鸣大放的表达要维护生态资源。篝火狐鸣，鸣谢，一再鸣谢。仙风道骨，摩顶房种。为了教育事业，虽摩顶房种，也在所不辞。琴瑟和鸣，愿你们琴瑟和鸣，百年好合。可怜人必有可恨之处。建档，资料建档，公文要建档保存。鞠躬尽瘁，校长为学校鞠躬尽瘁，令人敬佩。量饭店，甄姬，包治百病，不可轻信包治百病的医药广告。空口说白话，增色，您的莅临，十五会增色不少。牛刀小试，刚才耍的特技只是大事的牛刀小试，下面还有更精彩的节目。笑面虎，面善心恶的笑面虎。千人一面，千人一面的政府官僚，候审，出庭候审，审时度势，投资理财需审时度势，一鱼湖底。串供，警方隔离，监禁嫌犯，以防彼此串供。折合，200元人民币可折合多少新台币？刽子手，不要成为破坏环境的刽子手。建树，在学术上颇有建树。抵偿，以抵押品抵偿债务。借刀杀人。我中了他的借刀杀人之计。格杀勿论，擅自离营者格杀勿论，杀一儆百。严惩贪官也是为了杀一儆百。玩世不恭，他满不在乎，一副玩世不恭的样子。回天乏术，
他被立即送到医院救治，经过近一个小时的抢救，仍回天乏术。画虎不成反类犬，未竟之至，未尝。弟弟未尝出远门，这未尝不是一个好建议。助选，为候选人助选，这位候选人的助选阵容相当坚强。杀机，动了杀机，心藏杀机。遗孀，杀人越货，歹徒因杀人越货而被判处死刑。杀人如麻。歹徒杀人如麻，简直是冷血动物。蝇头小利，顾全大局，不计较蝇头小利。藏拙，习习，和风习习，柳絮清风。暂缓，暂缓出国。迟缓，情绪迟缓，纪律迟缓。低缓，语气低缓而温和；迂缓，语调行动迂缓；高昂，歌声高昂激越；事缓则圆，盲人瞎马，在浓雾密布的山路飙车，与盲人瞎马何异？初来乍到，他初来乍到，毫不陌生。缓步既疾，鲁于亥始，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。大放厥词，立处，肥马轻裘，走马上任。公司聘他做董事长顾问，于是他便匆忙走马上任了。马不知脸长，老马识途。沙盘推演，指名道姓。烧灼，古人烧灼龟壳，观察它的链纹来预测吉凶。正事，大家在谈正事，你就别在这胡搅。拦路虎，怠惰是迈向成功的拦路虎。汤浑水，原封不动。原封不动归还原主，世家，医学世家，官宦世家，视若路人。他俩虽是亲兄弟，但彼此视若路人，互不来往。答非所问，见他言辞闪烁，答非所问，就知道其中必有隐情。人困马乏，经过一天一夜的急行军。大家早已人困马乏，一躺下来就呼呼大睡。倒退，你们俩各自倒退一步，别再赌气了。健康状况明显倒退。马齿徒增，随着岁月消逝，没有马齿徒增之感。便尿，维护环境卫生，不可随地便尿。抄近路，学好外语无法抄近路，要下苦功夫。冤家路窄，狭路相逢。半路出家，搅和，别跟他再搅和下去，别把这两件事搅和在一起。病患，搅好梦。一大早就被喇叭声搅好梦。久病，久病不愈，久病床前无孝子。九甲不归，九甲不归的人，下次别想再借。久病成良医，久而久之，久而久之就习惯了台湾的湿热。久梦初醒。他久梦初醒，终于了解当初的幻想是不会实现的。久负盛名，阳明山是久负盛名的赏花之地。
地久天长，经久，经久不衰，与生经久不息，旷日持久，旷日持久的战士，历久弥新，老店风华，历久弥新，化整为零，化整为零，渗透对方，归心似箭，离家多年。归心似箭，共襄盛举。爱心活动需要大家共襄盛举才能成功。真切，记忆很真切。快活，任务完成了，心里感到快活。打天下，他15岁时一个人到台北打天下。棋子。在整个事件中，它只是一颗棋子。政务，便民政务，能言善道，笨口拙舌，座无虚席。他的演讲会总是座无虚席，以强凌弱。堪忧，贵店的食物卫生以及品质都相当堪忧。堪舆，前途堪舆。务实，务实有毒果品。务事，动作这样慢吞吞的，会务事的。磨刀不误砍柴工。聪明反被聪明误，他机关算尽，聪明反被聪明误，反而断送了前程。误人子弟，教育者要不断充实自己，不可误人子弟。误信，误信流言，误入歧途。青少年常因交友不慎而误入歧途，只要有悔意，不妨给他们一次重生的机会。明角，明角同台现役，误打误撞，我是误打误撞才进了这一行。迷雾，对于地质构造成因。我们仍有不少迷雾。话痨，荒谬，荒谬正俗。风驰电掣，那辆车风驰电掣的从我身旁呼啸而过。心驰神往，这部爱情文艺小说的情节让他非常心驰神往。驰援，消防人员驰援地震灾区。背道而驰，我们得看清时代潮流。背道而驰者很容易被淘汰。驰名，驰名商标，驰名中外。驰骋，马驰骋在辽阔的草原。荒谬绝伦，他从小就被宠坏了，以至于是非不分，做出如此荒谬绝伦之事。谬论。批驳谬论，大谬不然。过去的人们一直认为太阳绕地球转动，其实大谬不然。倒挂，峭壁倒挂着一棵古松。表态，他觉得不便表态，只好静默不语。错爱，承蒙错爱，不生感激。错处，改正错处。不错眼，他不错眼的看着电视。投错胎，他遭受亲生父母的残忍对待，怪不得他会说自己投错胎。忙中有错，他公务繁杂，难免忙中有错。言之有物，这篇文章言之有物，飞扬跋扈。他站着后台强大，飞扬跋扈，目中无人。缕隙交错，缕隙交错，杯盘狼藉。搭错线，他脑筋一定搭错线了。犬牙交错，这两个国家相连的边界，犬牙交错，从前常常有边界纠纷。铸成大错，
杯觥交错，宴饮气氛热闹，杯觥交错，笑声四起，错落有致。高楼与古迹散步其间，错落有致。猥亵，言辞猥亵，发髻在脑后盘个发髻。无远弗届，下档，电影卖座记录不佳。提前下档，错位，在诱惑面前，他的道德观发生错位。蝙蝠，老天赏饭吃。枪林弹雨，战士们在枪林弹雨中冲锋陷阵，勇于拼搏。能耐，有多大能耐，做多大事，如法炮制。看了电视节目的烹调示范，妈妈也如法炮制地做出了一道美味菜肴。不落窠臼，剧情发展出人意表，不落窠臼。房契，买卖房屋需要房契及地契过户。散客，疑神疑鬼，你别疑神疑鬼的妄加猜测。迷雾。这起刺杀案迷雾重重，廓清，廓清疑虑，莞尔，不禁莞尔一笑，忘情，难以忘情，忘情大哭，扫射，他走上演讲台，双眼立刻扫射全场，威信扫地，老板你在失信于员工，在公司里早就威信扫地。内神通外鬼，内神通外鬼，实在防不胜防。遁形，无所遁形，遁形无踪。攘外必先安内。揽胜，乡里，乡里内务。送终，养老送终，尽孝送终。第一回。在极静的声音里，低回不已，哀乐低回。坦其裸诚，在大庭广众之下，坦其裸诚，成何体统？知书达理，做一个知书达理的好青年，耀武扬威。那些小官对民众摆出耀武扬威的架势，在高官面前却唯唯诺诺，里应外合。派系作混入城中，夜半四处点火，里应外合，攻下敌城。沁凉，沁凉饮品，沁凉消暑。强求，感情的事是强求不来的，应顺其自然。血盆大口，老虎张着血盆大口，向那头小鹿猛扑过去。好马不吃回头草，逼良为娼，韩英举华，品读唐诗宋词，必须下韩英举华功夫。天外飞来一笔，字里行间，字里行间隐含愤怒，隐秘，这是他的隐秘，隐秘房间，退隐。渔舟渐渐退隐于苍茫的暮色中。归隐，归隐田园，难言之隐。看他那欲言又止的样子，一定是有什么难言之隐。隐中，他有隐中，你不要再问。隐没，他远去的身影隐没在暮霭中。隐痛，不要触动人家的隐痛。隐疾，忍俊不禁，忍气吞声。适时表达不满，比凡事忍气吞声来得好。猴年马月，我都等到猴年马月了。人马，警方曾经出动过大批人马。吃里扒外，大家如此信任你，
你却吃里扒外，魂牵梦萦。故乡的老屋是游子魂牵梦萦的圣地。舌灿莲花，其人之福，享有其人之福。兔子不吃窝边草，吃了秤砣铁了心。决堤。他的眼泪像是决堤般的宣泄出来，坑杀，五雷轰顶，五光十色，四顾茫然，不以为意。对于那些恶意批评，他都不以为意，非短流长。对那些靠非短流长诋毁他人者，应追究法律责任。辣手摧花，辣手摧花的是谁？西夏由须，夫妇虽然和美，只是西夏由须。杳如黄鹤，荏苒，时光荏苒，韶光荏苒，杳然，音信杳然，人迹杳然，不知去向。老道姑也已经不知去向，哑口无言。他一向好辩，把对方说的哑口无言是他最大乐事。煊赫，煊赫衣食，噙。他的眼里噙着泪水，灌水，别猛灌水会伤身。撑腰，他仗势着有缘撑腰。蛮横不讲理，见怪不怪。看了那么多魔怪小说，他见怪不怪了。张口结舌，看到大家张口结舌、瞠目结舌的样子，他心中一阵窃喜，知道戏法已变成功了。谈笑风生，微风，难道这样还不够让你威风吗？亲情。浓得化不开的亲情，心湖，他平静的心湖激起一片涟漪。遐想，遐想连篇，他少女的模样越来越标致，竟然引起村子里青少年的遐想。倩影，满脑子想的全是他的倩影。俨然，屋舍俨然。他说起话来，俨然是个大人。双眉紧锁，说话要留口德，愁肠百结，顶天立地。你们是功勋卓著的科学家，是国家顶天立地的柱石。